下雨了，我带你回家。你走开！小小，嫌我坏了你的好事，要找我算账啊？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那又怎么样呢？我从来不认为这是我们俩的问题。 你现在是不是不清醒了？明天酒醒了。 这就是你这几天的忙的事啊！哎，你谁呀？有本事才得来这儿是吧？我说你还有完没完？我问你了吗？ 这个口味喜欢吗？嗯，漂亮女人，男人都会喜欢。你别喝了，给我。 下雨了，我带你回家。你走开！小小。
天我坏了你的好事，要找我算账啊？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那又怎么样呢？我从来不认为这是我们俩的问题。但是你从来就没有给过我机会，让我走进你的世界。你现在是不是不清醒了？明天酒醒了。看那欧小姐为了一个妞就这么走，她肯定有问题。你看她为了她奶奶连命都不要了，是个寡情薄义的人吗？今天她要是不管那个女孩了，我看才有问题。小白脸靠不住啊。喝多了，而且淋湿了。啊！你先去拿毛巾。你咋了？啊！你先照顾他吧。嗯。